是找不出第三个人了。同属可爱包子脸的赵丽颖和张娜拉相似程度可以说是90%了，继续傻傻分不清。我们先来猜猜谁是白百合，谁是王珞丹，猜对也没有奖。这名小姐姐叫唐寻烟，有没有似曾相识的感觉呢？没错，作为降界二的女主，首先颜值高的没话说，最重要的一点还和李若彤傻傻分不清，小李若彤这样的称号绝对不亏。同样是出演降界二的男主王彦斌，成功撞脸了国民初恋刘昊然，两人唯一能区分的可能就是刘昊然有颗虎牙，而王彦斌就是 24K 纯帅啦。明道和阮经天都是偶像剧男神，只不过喵喵的脸盲症又犯了。你要问我世上有没有两片相同的树叶，直到喵喵看见了佟丽娅和董璇这对姐妹花，酒窝姐姐许晴和知性的苗圃，两人咋看都是这么的相似呀。当白岩松留上了长发，当汪峰剪了短发，两人的身份直接可以互换了。新生代演员胡文在降界中饰演了一位富二代丁思聪，也成功撞脸娱乐圈老板黄轩。谁说小眼睛不迷人的，小眼睛照样能俘获少女心。娱乐圈公认的失散多年亲兄弟夏雨和张一山，娱乐圈有你从此不寂寞。阿朵和陈好是出了名的美女，两人的脸形象就连五官也是惊人的相似呀。刘嘉玲和那英，一个演戏一个唱歌，都是天后级别，撞脸也撞得很默契。爱情公寓的唐悠悠，粉红女郎的哈妹，都是活泼可爱的角色。薛佳凝和邓家佳的历史和样貌总是惊人的相似呀。张雨绮和宋慧乔都是美貌和演技并存的女神级偶像，撞脸指数也是很高啊。大红大紫的孙俪娘娘成功撞脸蒋勤勤，巧的是当年演雍正的陈建斌妻子就是蒋勤勤，所以四郎的婉婉嬛嬛都脸盲了。贾玲跟乔杉撞脸，胖乎乎的还蛮可爱的嘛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是亲兄妹。李胜基和俞灏明这对比双胞胎还